变这样。那假如说不平均的啊，可能会变这样。比如这样来说啊，我们在写的时候，这两种所产生出来的方圆其实是不一样的。我现在是故意把这些顿点写出来给你们看，如果不写出来啊，就变这样。如果不写出来，就会变这样。那这三节是差不多的。那假如说不是不一样的时候哈，我们写的时候哈，有的时候拉很长啊，然后又很短，然后又很长，那它出来又不一样，啊，所以当我们本身来方圆来讲，这一笔是圆还是方啊，这两种的写法是不一样的，啊，至于哪种方哪种圆，你们自己去试试看，啊，那写起来真的写起来就变这样，我们来看看啊。当我们啊学这样啊，跟这样啊，那这两笔是不一样的，你会明显感觉到这一笔很圆，圆的原因中间出，圆的原因是因为这一笔它本身来说哈，写的时候呢哈，它本身所采用的啊跟这样是不一样。不一样，你去追溯它的一个原因，你怎么看呢？这一笔比较圆，这一笔比较方，对不对？这个是笔的圆，我刚才讲的是体的圆方，笔画的方圆啊，一笔一画的方圆啊，所谓笔画里面的方圆啊，跟这个体啊，整个字体的方圆，它是两码事。所以我们看智勇呢，他基本上他是圆的笔，这个圆的笔啊，写方的体。那张天女呢刚好颠倒，可以看起来居然效果差不多，所以很多人老把那个张天女跟那个智勇的千字文搞错。那所以我们在写的时候呢，啊，注意一下啊。也就是说今天我们主要讲一下方圆啊，当我们感觉到说这样写啊，这样写啊，